大家好，我是小航，欢迎来到小航讲历史频道。今天我们要一起了解昆仑关战役的背景、经过和结果。昆仑关战役又称血战昆仑关，是1939年第二次中日战争期间在广西雍宁县南宁东北的昆仑关发生的一次大型山地作战，是桂南会战的一部分。昆仑关战役开始于1939年12月18日，中国第一支机械化部队国民革命军陆军第5军与侵华日军第5师团之间展开会战。经过激烈战斗，国民革命军陆军第5军以伤亡14000余人之代价，杀死侵华日军4000余人，几乎第5师团第21旅团全灭。日方的少将旅团长中村正雄阵亡。1939年11月15日，日本军在北海湾龙门港登陆，攻占钦州、防城后，以一个师团又一个旅团的兵力于24日沿雍钦公路北犯，侵占南宁。12月4日进占昆仑关，桂南会战打响。国民政府调集4个战区5个集团军的兵力参加桂南会战，以确保桂粤国际交通线的安全。国军第38集团军第5军奉命主攻昆仑关。12月18日凌晨，战斗开始打响。12月30日，第5军第3次攻占昆仑关，消灭第21旅团4000余人，21旅团班长以上的军事官死亡达85%以上。日军少将旅团长中村正雄阵亡。日军在1938年武汉会战中期成功占领广州以后，希望进一步断绝援华路线的南方路段，也就是从越南至广西的运输路线。因此，于1939年11月对第4战区发动新一波进攻，以第5师团为主攻部队从广州等地往北进攻。日军在会战初期进展顺利，并于12月4日占领昆仑关。至此，广西交通已被日军控制大半。1939年9月19日，日本开始移兵广西。10月，国民政府在衡山召开第2次南越军事会议，总结第1次长沙会战之作战情况，并决策发动新攻势。11月5日，会议结束，将接获日本有南犯企图情报。11月9日，日本全部进攻部队在三亚港集结完毕。11月15日，日军第5师团以及台湾混成旅团首先从钦州湾、起沙、龙门等地登陆，桂南会战爆发。日本军第5师团突然在广州钦县登陆。156 11月24日占领南宁，12月初占领昆仑关。日本军原拟乘虚由贵州直攻重庆。国军方面旋即调集大军反攻，白崇禧担任桂林行营主任，及林蔚担任参谋长，共同指挥。日军在桂南会战所攻占的南宁为广西的旧省会，地处盆地，在广西内算是重要的交通与物资生产地。南宁往北便是海拔300到500米的丘陵群，当地建有2条主要交通线，一处为南宁往北通往武鸣县的公路，另一条为东北通至宾阳县的宾宁公路。前者的主要防御点为南宁北方约20公里外的大高峰隧，宾宁公路方面则是距离南宁50公里外的昆仑关。到昆仑关前沿路每隔几公里便有一处村落，命名从3堂，4堂依序到9堂，最后便是昆仑关。昆仑关位于南宁东北，在大明山中，扼南宁赴湖南、贵州之冲隘，长约数十里，形势险要。昆仑关山岭延绵，历来为兵家必争之地。远至宋朝，狄青征南时，此处便是著名战场。国民政府得知日军行动后，当时广西除了桂系部队以外，并无重装部队可供反击。在日军推进已到极限时，重庆方面才开始进行反击行动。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委员长蒋介石决定投入刚整编完成之中央军第5军以及其隶属装甲兵团、炮兵部队，包含重炮连，广西重要战略据点昆仑关进行强攻。此战也是少数国民革命军为攻方，日军为守方的战役。由于拥有数量优势，
攻方国民革命军的作战目标采取了三方包围策略。第5军负责主攻，其中200师与荣誉第1师负责北面及东面之强攻任务，新22师则负责由西面迂回包抄，战车部队则分散使用掩护强攻部队进攻。桂系部队则负责助攻。12月初，黄正成奉令指挥桂南地区的炮兵部队，包含重炮连，协同第5军主攻昆仑关。他立即前往桂南，并带驾驶兵1员到步兵前哨观察日军的阵地后，拟定作战计划。12月15日收到行营的攻击令，黄指挥官召集各炮营长及连长分配攻击任务，选择炮阵地及关厕所的位置，并要求所有的炮连伪装烟蔽必须做得很好，因日军有制空权，一旦炮兵阵被日军发现，他们一定会派飞机来轰炸。同时协调友军做好掩护步兵及战车的进攻。各师集中完毕后，12月16日，国民革命军第5军军长杜聿明在千江附近召开团长以上之军事会议。反扑，付出巨大伤亡。邱清泉新编第22师又一迂回支队占领五塘、六塘，后来五塘又被日军反攻夺去，国军坚守六塘，阻日军增援。随后，国军又重新开始向昆仑关进攻，将昆仑关日军全部包围。当夜，荣誉第1师攻占九塘西侧高地。同时，新编第22师顽强阻击日军增援部队，邱清泉亲率新22师主力在六塘与自南宁来援的日军台湾混成旅团大战。至12月20日，昆仑关日军渐渐支持不住了，频频告急。金村军命令第21旅团长中村正雄亲率第42联队增援昆仑关。新22师在五塘顽强阻击第42联队，使其2天不能越雷池一步。直到12月22日拂晓，第42联队才到达七塘，后与国军阻击部队激战，始终不能直接支援昆仑关的日军。第2师荣誉第1师调整攻击部署。12月25日，荣誉第1师第2团在团长汪波指挥下，再次攻克罗塘南高地。荣誉第1师步炮协同攻下罗塘南高地，全歼守敌200余人。郑洞国命令汪团继续向老毛岭、441高地进攻，在441高地进行反复争夺。其他各部也依次攻克昆仑关周边诸高地。第2团伤亡很大，
阵地在国军稳固控制之中，从而给昆仑关日军致命打击，但日军仍坚持固守中。12-101。但同时，日军的增援部队也扑过来了。当天，日军台湾混成旅团之2个连队到达巴塘，日军第42联队到达九塘。第2师第598团在高吉仁团长指挥下2次攻克同兴堡日军据点阵地，第6团在刘少峰团长指挥下攻克六高地，该师伤亡很大。12-101。面对新的情况，新编第22师被调回与第2师及荣誉第1师全军合力猛攻昆仑关。同时，白崇禧新调5个师全力打击巴塘以南日军援军，界守高地位于昆仑关北，是保关口之日军坚固据点，是属第2师战斗境内，因该师担负不了对界守攻坚任务，杜聿明命令郑洞国派该师第3团归戴安澜师长指挥，于12月28日晚对界守攻击。12-101。第2师师长戴安澜亲自指挥荣誉第1师第3团开始攻击界守高地，日军机在上空盘旋，该团队界守强攻，在日军火力侧击下伤亡很大，组织爆破手用手榴弹从日军据点枪口投入，多次失败。入夜12时对峙中，该团9个步兵连有7个连长伤亡，郑廷吉身边之司号长李军也中弹阵亡。杜聿明要郑廷吉不顾重大牺牲之代价，一定要攻克界守阵地，利用夜间调整部署，选突击队编成突击组。12月29日，第5军军长杜聿明根据几天之战斗情况判断，昆仑关外围据点基本已被国军占领，日军已成强弩之末，于是调整部署，以新编第22师为中央队，接替荣誉第1师担任主攻，将伤亡较重之荣誉第1师改为右翼队，将担任预备队之第2师调为左翼队，军直属之第1、2、3补充团改为预备队，未至于新编22师后跟进，随时支援新编第22师之战斗。早晨，军部重炮兵开始对界守阵地猛击，炮弹均命中阵地上，各突击队分别向界守阵地匍匐前进。在3小时激战中，国军攻克界守阵地，移交新编22师派兵接替，第3团归还建制。12月30日，新编第22师邓军林团第3次收复昆仑关。12月30日午后，中方增兵4到5千人，伴随着战车前进，击溃了日方阵线。随着日方弹药用尽，纵然定位了中方的炮兵阵地，日方也无法反击。见此，连队长三木吉之对中村正雄少将阵亡后代理团长的坂田元一大佐提出后退重整战线的请求，若日方坚守昆仑关，势必带来全灭的结果。因此，日方决定弃守昆仑关，并且定12月31日早晨为期退守到1至2公里后的九塘。为此，日方也炮兵第5联队放弃决出3门原本已经掩埋的改造38式野炮后退。就这样，日方在后方九塘的阵地中迎来1940年、昭和15年、12月31日，邱清泉师长率新22师以凌厉攻势突入昆仑关，守卫昆仑关的日军第21联队长三木吉之助大佐被击毙，实则误传。该大佐连队长依旧参与后续作战，国军大获全胜。在整个昆仑关大战中，日军第21旅团的2个主力联队第42联队和第21联队被全部歼灭，第21旅团已经名存实亡。国军在战斗中击毙第5师团第21旅团长中村正雄少将，第42联队长，接任中村的代理团长坂田元一大佐，第21联队长三木吉之助大佐，副联队长生田藤一，第1大队长楚平作，第2大队长关本的，第3大队长森本恭等。日军班长以上军官被击毙达85%以上，士兵有4000余人死亡。101到102，生俘士兵102人，战马79匹，山炮10门，野炮12门，战防炮10门，轻机枪102挺，重机枪80挺，步枪2000余支。此次战役是一场成功的攻坚战，
在此之前，国军未曾攻克过日军一个连把手的地方，而在此次战役中，中华民国国军英勇作战，将日军第21旅团完全歼灭。该战役于1939年12月18日开始，1940年1月11日告一段落。虽然至此第5军成功歼灭昆仑关之日军及增援部队，但因为损伤过重，必须撤出战场休整，由桂系友军接手防卫任务。此时零星冲突不断，以致昆仑关在战役结束后曾再度被日军占领，直到同年2月24日，中国守军才真正确保对昆仑关战略要点的控制。昆仑关战役后，日本陆军在1940年1月19日运输3389名补充人员至第5师团补充作战损失，其中第21步兵联队接收补充人员1848名，第42步兵联队接收补充人员814名，很可能与日军于昆仑关战役战死与重伤后送回国人数大致相符，轻伤线的住院者应不计在内。且依照本次战役屡次出现日军据点遭国军攻陷而据点守军全员战死的情形，此662名补充人员很可能多数是补充战死所产生的缺额。参战部队。国民革命军桂林行营，白崇禧担任桂林行营主任及林蔚担任参谋长。中央军，国军集中了念7个师，共念5万人。国民革命军第萨巴集团军司令徐廷瑶上将。国民革命军第5军军长杜聿明。荣誉第1师师长郑洞国。第2师师长戴安澜。新编第22师师长邱清泉，副师长廖耀湘，团长熊孝三。炮兵南路指挥官黄正成，连长林初耀。炮兵第10团第1营，炮兵第14团第1营，炮兵第43团第2营，2公分高射炮6门；炮兵第48团第7连，2公分4门；炮兵第42团第13连，随属高射炮2公分。军直属队有2个步兵补充团、2个战车团、装甲车搜索团、重炮兵团、汽车兵团、工兵团、辎重兵团12、93。桂军，国民革命军第31军军长韦云松。131师师长贺维珍。135师师长苏祖新。188师师长魏震。国民革命军第46军军长何宣。17师师长黎行树。175师师长冯黄。新编19师师长黄固。合计约6万余人。日本帝国陆军，桂南地区的日军仅1个师团，1个旅团，共17000人。第5师团师团长金村军中将。步兵第21旅团中村支队旅团长中村正雄少将，战死后坂田大佐代理。步兵第21联队联队长三木吉之助大佐。步兵第42联队第2大队松本大队大队长松本总三郎少佐。步兵第42联队联队长坂田元一大佐。步兵第9旅团吉川支队旅团长吉川元七少将。1月1日以后，台湾步兵第1联队联队长林义秀大佐。台湾步兵第2联队联队长渡边信吉大佐。第21独立飞行队97式俯冲轰炸机由海军第3联合航空队支援。植田骑兵联队。炮兵第5联队2个中队，对反坦克作战使用过94式37毫米速射炮、改造38式野炮及41式山炮、连队炮等火炮武器。昆仑关战役是一场惨烈的战斗，中国军队付出了巨大的牺牲，但也取得了重要的战果。这次胜利展示了中国军队的顽强抵抗精神，同时也加深了日军在中国战场上的阵亡和损失。昆仑关战役的胜利鼓舞了中国人民的抗战信心，为抗战胜利的到来奠定了重要基础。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
希望能够帮助大家更好地了解昆仑关战役的历史。如果喜欢这期视频，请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和建议。我们下期再见。